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儿编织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款特别别致的交叉虚纹花的棒针花样。啊，这款花样织出来很是别致，用来织男士毛衣、毛背心、帽子啊，都是挺不错的。啊，极其精致的针法，你看。啊，它是两针一组花，我们起针就起二的倍数加一针，然后再加两针边针，也就是二的倍数加三针。啊，特别精致的一款花样。花样就是两行一个循环，下面为大家示范一下，起好针，我们先织一行底针行，边针，底针行，我们织一行上针，好，这一行全织上针，循环织过去。底针行织好之后，我们开始给它排花。第一行边针，我们先织一针下针。好，这一针下针是边上的针数。下面重复花样的部分，我们线在下面保持不变，也就是线下划一针，然后一下。这两针我们织个交叉针，把右边的一针交上面。交叉过之后，这一针织一下。就重复这个组合，我们继续线下划一针，然后一下，在右上一针交叉，把右边的一针交上面，交叉过之后织一下，继续线下划一针，然后一下，把右边的这一针交上面，然后一下，重复划一针一下。好，右边的交上面一下，继续划一针一下，把右边的这一针交上面，然后一下，还剩最后一组，划一针一下，交叉针，右边的一针交上面，左边的交下面，交叉过之后，我们就直接织一下，一边针，这是第一行的织法。第二行反面行，边针我们先织一上，这一针上针是边上的针数。下面重复花样的部分，我们线上，线在上面保持不变，划一针，然后一上。好，我们把左边的一针交上面，先从后面把右边的一针调下来，把左边的交上面。交叉过之后，我们直接织一上。重复这个组合，继续线上。划一针一上，然后把左边的一针交上面，交叉过之后直接织一上，重复这个组合，划一针一上，两针的交叉针，把左边这一针交上面，交叉过之后织一上，继续划一针一上，然后把左边这一针。交上面，交叉过之后织一上，继续划一针一上，然后交叉针，左边的交上面一上，还剩最后一组，线上就是划下一针，然后织一上，先从后面把右边的调下来，把左边的放上面，交叉，然后织一上，编针。这个花样到这里就完成了，你看这个效果就出来了。没学会的话，我们再来一组，很简单哈，就两行一个循环，边针，我们先织一下，下面重复花样的部分，线下也就是线在下面保持不变，划一针，然后一上，把右边的这一针交上面，交叉过之后织一下，重复划一针一下。两针的交叉针，右边的一针交上面，然后交叉过之后织一下，继续划一针一下，右边的交上面，交叉过之后织一下，继续划针一下，右边的交上面，
然后织一下，啊，继续划一针一下，然后把右边的这一针叫上面，然后织一下，好，最后同样划一针一下，把右边的一针叫上面，然后织一下，一边针。来看反面行的织法。边针先织一上，好，下面重复花样的部分，先在上面保持不变，划一针一上，然后我们从后面把右边的一针挑下来，把左边的一针交上面，好，交叉钩之后织一上，好，重复这个组合，划一针一上，好，两针的交叉针，把左边的一针交上面，织一上。啊，继续划针一上，好，两针的交叉针，交叉过之后织一上，继续划针一上，好，两针的交叉针，啊，交叉过之后织一上，好，继续划一针一上，然后两针的交叉针，织一上。好，还剩最后一组，划一针一上，然后两针的交叉针，然后一上，边针。啊，你就重复这两行循环去织，就形成这样的效果，特别精致的一款花样。你看，我们织帽子啊、毛衣啊，这款花样都是极其合适的，而且针法又特别简单，都是重复的针法。啊。下面你就始终重复这两行的编织循环去织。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收看，再见。